接下来我们要听的故事是由和融所出版的《世界各国有趣的风俗》，乳牙掉了该怎么办？嗨，你有过这样的经验吗？有一天，你发现嘴里有一颗牙齿松动了，你好奇地用手指一摸，哇，好痛！用舌头舔舔看，哈，可以前后移动耶。不久，这颗牙掉了，你手里拿着牙，嘴里多了一个大洞，你兴奋地想要告诉全世界，我的牙齿掉了，我的牙齿掉了耶。这是全世界每个人都会有的经验。可是当牙齿掉下来之后，你的爸爸妈妈告诉你该怎么处理掉下来的乳牙呢？你想知道世界各地的人是怎么做的吗？在环游世界之前，我们先来看看我们每一个人嘴里牙齿的构造。全世界不管在任何地方，牙齿生长的过程都一样。在每个人的一生当中，都会有两组牙齿，也就是儿童时的乳牙和大人的恒牙。当你出生时，所有的乳牙就已经藏在上颚和下颚里。等到你差不多6个月大时，这些牙齿就准备从牙床里冒出来了。到3岁的时候，你的嘴巴里就会有20颗牙齿。第一次长出来的儿童牙之所以称为乳牙，是因为这些牙齿开始生长时，小 baby 的主食是妈妈的母乳或牛奶。有些地方的人也称乳牙为初次牙或落叶牙，因为乳牙是我们人类的第一组牙齿，而且会像落叶木的叶子一样掉光光。在你庆祝6岁生日时，乳牙埋在牙龈中的牙根就已经开始松动。是的，乳牙就要开始掉了。你的另一组全新的、较大的、恒久性的大人牙，也就是恒牙，就要推开乳牙和你见面了。前面的门牙通常是最早掉也最快长出来，当所有的大人牙都长出来以后，你就有32颗恒牙了。牙齿的构造，齿冠，意思是牙齿的皇冠，就是你张开嘴巴可以看到的部分，它是由一层珐琅质所覆盖。珐琅质是整颗牙齿中最坚硬的材质，这层白色闪亮的珐琅质会保护牙齿的齿冠。象牙质是牙齿最主要的部分，围在齿冠底下，包裹着牙齿的牙根。象牙质比骨头还硬，但是比珐琅质软。牙根，牙根把牙齿固定在颚骨当中。根管，象牙质当中的管洞，这些管会穿透到牙根，将牙髓带到颚骨当中。牙髓包含有血管和神经的软质组织，让牙齿有生命。牙龈，粉红色柔软的组织围绕着牙齿。来，嘴巴张开。大人有32颗恒牙，16颗在上颚，另16颗对称的牙齿在下颚。恒牙可以分为4个不同的类别，每种牙齿负责不一样的工作。前齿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像刀一样狠利的前齿，也就是门牙，共有8颗。作用就像刀一样用来切割食物。犬齿，1、2、3、4，这4颗尖尖的牙齿长得很像狗的牙齿，所以称为犬齿，
用来撕碎食物。小臼齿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或称前臼齿，共八颗，每一颗都有尖尖的两头，用来碾碎食物。小臼齿也称为两头齿，猜猜看为什么？答对了，因为它们都有尖尖的两头。大臼齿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，十二颗大且强有力的臼齿位在嘴巴的最后面，每一颗都有四个尖头，用来碾碎然后研磨食物。最后面的四颗大臼齿会在你大约二十岁的时候长出来，这四颗大臼齿也称为智齿，因为它们是在你长大了变得更聪明的时候长出来的。了解完牙齿的构造，我们在下一则影片当中会继续来环游世界，看看各地的小朋友们在乳牙掉了的时候会怎么办呢？